非常爱，渴望零距离啊，兄弟们，今天给我们带来炼金大师啊，车非常科幻，而且这车居然开起来时还咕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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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声音啊，特效。嚯，小盖还弹起来啊，前头还着着火，一身皮，然后加特效啊，车其实不咋地。兄弟们啊，车其实不咋地，但是这个，换了身皮就让你有兴趣去玩了啊！这车原来叫什么来着？我们这有人叫雷克斯的，有个叫阿姆斯特朗的，有阿斯特朗的，阿斯特到底叫什么朗啊？反正原来这车也不是特别强啊，也是挺蛋疼的一个车。我印象里是马拉松的啊，我不知道你们还有没有印象，这车究竟怎么回事呢啊？应该没什么人玩这个车啊！换了身皮之后，阿姆斯特朗，我操牛！管他什么特朗呢，是吧？我们就看着他这个叫炼金大师之后，就名字好记多了啊！一个弹夹5发的，这是不是等于是放重坦版的 T71啊？先卡住点。晃一晃啊，圈也挺大的。穿身我看看啊，玩家好像在打金币弹，1180、1200的一个飞行速度吧。穿身最高能到225，穿身也不咋地。哇，但是单发伤害真的挺猛的啊！是跟一身药皮似的，一开炮咣啷咣啷连打带晃啊！这几发就足以证明这个炮是真的不咋地啊！阿姆斯特朗雷克斯，他爱叫什么叫什么嘛，真的。感觉这个车就是大家到手之后，也就是玩一个星期这么个情况啊，多了也就磨得细了。还有一发弹啊，继续等待机会。枪在边线黑，这车能黑吗？这车很蛋疼，就是究竟你是要黑枪还是去正面磕？正面磕的话，车不够硬，然后短装填也够长，然后脑袋上大包就不用说了，就玩细节也费劲，就感觉有些车啊，各个地方都不强，但是综合性能还是比较好。混在一起，这个车其实并不弱，这个车就感觉哪也不强嘛，但是加在一起之后就挺别扭的啊。以后是不是都能这样？就把那些不是特别好用的车，然后就都是加一身皮，都这么处理。只要换一个炫的皮，就有人要啊！大哥现在比较迷茫，不知道该干嘛。想回去赌一个赛特啊，赛特。我就感觉他找到了方向啊！其实这车就欺负那种中坦、轻坦，欺负那种打不穿你的人。哎，你方向对了，就去搞他们。别人打你打不穿，然后你呢，这个火力贼猛，咚咚咚咚，能瞬间秒杀的那种。跟队友说一声啊，大哥，看我一手啊，别让我陷入包围，保证击穿率，别瞎甩啊！还有个59呢，打得过打不过啊？这不290，伤害还真可以。那残血的小眼车，我建议你别打。我操，62，这咋整？我建议你杀眼吧，一发。他陷入苦战，小眼车已经在甩了，
哎呦，这履带断了！你不杀吧，那个眼车很难受；杀了吧，也很难受。然后2发炮弹的话，会给59留一血瓶儿。哎，出高伤了。哦，带走真艰难，兄弟们，打的真艰难，太难受了。看着我都着急啊，这车。好，我们清理完边线啊，准备回家啊，回到主战场。这个加速，过2天有时间把那个5·4D 给大家录了一下。5·4D 颜值在啊，车的话我其实也不抱太多期待。到达位置1发2发，这其实算是个伪8级房啊，咱算是班长了，就相对来说打的还是比较舒服。丢包，2发强收。怎么丢包呢？这个最近反正服务器网也卡，然后那个游戏也卡，游戏也崩，哎，要重新装填一下是不是？在等队友，还怕被包围？那你有这功夫你都装填了哈。它的长装填也不快，兄弟们啊，短装填不快，长装填也不快。这59没走，1发水了，追上去啊！哎呦，他还真赌对了，有个森林之灵，你别瞎开炮了，死球了！哎，这个时候59要过来杀你，可怎么办？59好冷静啊！我操，森林之灵来了，这咋整？这咋整？火炮再砸一下，没砸掉血。我操，满血森林之灵！哦呦，死士怎么讲？死球了！59没看我们，1发强收，漂亮！我的天哪！1发毛血水炮，机会来了！1发2发，这个装填够慢。然后40到了也没看我们啊，最后1发，我操！极限！火炮也是啊 ，M12没炸穿，89根血，留了35。没想到这一波瞬间把我们的伤害拉上来了。还有2个人头啊，争取弄个勇士。我靠，来抓我们来了，没弹。怎么讲？40有点慌，你别跟我装看不见啊！他应该是想找个地方转身，是不是？装好了，没角度，1发，哎，砸地了，慌的一匹。看 M12怎么讲？哇，神闪避，1发，断驴有伤害，这发真的是绝了，神他妈的局势！2发炮弹不用重新装填了吗？装银币弹啊，还要防一下火炮，这时小心思都用出来了。在坑里，哦，亮点，这还没崩着，散步还烂。好吧，最终6杀还是勇士啊，5000，勉勉强强凑了个5000伤，真的，一点儿想玩他的欲望都没有，给大家避了个坑吧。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